大家平安，欢迎继续跟我们一同来阅读圣经。我们今天来到加拉太书的第六章，也就是这本书的最后一章。明天开始我们会去延续下去阅读以弗所书，欢迎大家继续跟我们一同来灵修读经，阅读上帝的话语，把神的道存在我们的心中。昨天的经文我们看到保罗停在说要活在圣灵当中，圣灵与肉体征战，体贴肉体的会带来死亡，会带来很多像嫉妒啊、拜偶像、行邪术等的这一些不好的元素。然而体贴圣灵呢，就会接触圣灵的果子。来到第六章这里，我们看见保罗提到圣灵的果子不是让一个人在自己感觉良好，不是让一个人产生属灵的骄傲。圣灵的果子是要活在群体当中。因此说活在圣灵中呢，也就是活在群体当中。保罗在第六章里面就提到这种群体的生活要怎么样的彼此建立。他说如果有人偶然被过犯所胜，那么属灵的人，活在圣灵当中的人，就要用温柔的心把他挽回来，在第一节。那自己也要小心，免得自己也被这一个的引诱，然后大家彼此担当彼此的重担，要互相来担当彼此的守望，彼此的扶持。然后保罗说这样呢，就会成全基督的律法。第二节，那些强调行割礼的这些搅乱者，这些外来的人，这些犹太裔的基督徒，他们强调的就是要成全律法嘛，成全古旧的律法。所以信耶稣不够，还要加上行割礼、守安息日、这个食物的条规等等，要做完这一些才是成全律法。但保罗说不是这样，活在圣灵当中，不再被肉体所捆绑，活在圣灵当中，也活在属灵的群体当中，彼此的扶持。一个人有软弱，另外一个人要扶持扶他一把；一个人有缺乏，另外一个人要补足他。属灵的人更要帮助软弱偶尔被过犯所得着的人，这样呢，大家就成全了基督的律法，不是成全古旧的律法。基督来了，已经成全了古旧的律法，而信徒活在圣灵当中的这种生命呢，就成全了基督的律法。我们看到这是保罗提出的一个新的焦点，一个新的转向。这一些的在基督里有自由的人，并不是不要律法，而是真正活出律法的真意。什么是律法的真意呢？我们记得有人问主耶稣，在律法当中什么东西是最大吗？爱上帝，对吗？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上帝，然后爱人如己。这就是保罗尝试想呈现的。原来在这些的律法并不是在讲行割礼，并不是在讲守安息日，还是其他的条规。这些的律法谈的就是建立关系，对上帝的关系，对人的这个关系，爱神也爱上帝所托付给我们的这一个的群体。因此我们看到保罗在这里他是很清楚的去表达这一点。当我们彼此担当，互相担当彼此的软弱的时候，我们就在成全基督的律法。来到后边，我们继续看到从第十一节开始，保罗再一次的把矛头指向那一些搅乱者，那些外来的人。他说什么呢？他说这一些的人是为了炫耀外表才勉强你们受隔离。保罗的逻辑很清楚的，圣灵在心中带来的转变改变，那不是外表所以添加的。行割礼那是外在，最先看到外在的事情，里面有没有信心那是不太要紧的。守安息日那是外表看得到的，但是里面是否顺服上帝那是其次的。但是活出圣灵的生命按着圣灵而行，对主耶稣基督的信心，那是先在内在有所转变，内在有所这一个的更新，然后外在才活出来的。因此我们看到保罗说什么呢？他说他单单要以耶稣基督夸口，
第十四节、第十三节，他说他不以肉体夸口，他反而说这些强调行律法的人，强调行割礼的人、他说他们也不守律法，那他们要别人守律法呢，是因为自己害怕承担十字架的这一个的福音，十字架的真理，自己怕为基督的十字架受迫害，是不愿意付上更多的代价，因此把那一种人体的重担放在信徒的身上。那这种的表达是很有意思的，到底内在的生命的转变容易，还是外在添加的外表容易？其实我们都知道答案，对吗？一个人真正从内心顺服上帝、爱上帝，以致整个生命完全改变，跟一个只在外表上做一些的装甲的化妆，弄得自己像属灵人一样，哪一个容易呢？生命转变来得更容易，外在添加的东西都是表面，都比较容易的。行割礼算起来是比较容易的，守安息日比较容易的，吃东西的规条比较容易的，生命的转变那是更困难的。保罗说这些强调 外表的其实是不敢面对生命的问题，然而真正信靠耶稣基督的人，真正在圣灵的感动之下以信心回应福音的人应该怎么样呢？保罗在这里强调说要以耶稣基督来夸口。在第十五节他再次讲说，无论割礼不割礼其实都无关要紧，重要是什么呢？是成为新造的人，体贴圣灵，活在群体当中，新造的人，内心信靠基督，生命从里面带来外在的改变，这是新造的人。只添加外面的东西，他不会改变内心。一个人拿着大大本的圣经，他里面可能是没有神的话语的。一个人常常往礼拜堂去跑，他里面未必是真正爱神的。但是如果转过来，我们就会发现到会有不一样。那个动力出自哪里？那个动力是来自内心。一个爱上帝的人，我们会感受到他内心的那种的火热，我们会感受到他内心对上帝的那种的热忱，我们会感受到他对福音、对属灵的事的一种不一样的渴望。弟兄姐妹，但愿上帝的话语、基督的福音从里面改变我们。正如保罗所说的，不管割礼不割礼，重要的是成为新造的人。愿神帮助我们，我们都成为新造的人，在从里面开始改变，外在的改变就从里面来产生，以致我们的改变、我们的更新是有根有基，而且能够持久。愿神帮助我们，同心祷告。天父上帝帮助我们，让我们真的如圣经所说，体贴圣灵，成为新造的人，从里面改变，以致外面别人也能够看得见，把荣耀归给你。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